每当繁殖季节来临时，美洲的土拨鼠就会陷入担惊受怕的恐慌中。远道而来的雪小枭虽然不是土拨鼠的天敌，但他们在当地的抢劫行为却令土拨鼠十分头疼。雪小枭通常以夫妻搭档的模式组成一个分工明确的犯罪团伙。他们抵达土拨鼠的洞穴后，雌鸟负责进入洞穴勘察房屋，而雄鸟则在洞口处负责警戒守卫的工作。当有土拨鼠想要靠近洞穴时，雄鸟就用暴力的手段强行将其驱离。雌鸟看完房屋后，雄鸟也要对洞穴考察一番。只有符合育儿条件的洞穴才能成为被他们强行征用的资格。经过一番勘察后，他们决定就此接手土拨鼠的房屋。1个月后，他们的雏鸟迎来了新生，但这些雏鸟仍需照顾2个月才能够独自生存。在此期间，母亲每天都要四处奔波地寻找食物来喂养雏鸟。然而父亲的行为却有些出人意料，他每天带回家里的竟是野牛的粪便。母亲希望父亲能够从外面带回一些食物，可父亲像是着了魔一样，每次带回来的依旧是牛粪，直至将整个门口铺得满满当当。母亲看起来似乎心有不悦，其实父亲早就谋划好了一个绝妙的计划。没多久，牛粪便成功引来蜣螂等一众小动物。如此一来，父亲足不出户就过上了自给自足的生活。牛粪的好处还远不止于此，在危急关头，它甚至还能成为雏鸟们的救命稻草。每当危险来临时，土拨鼠的哨兵会发出含有特定编码信息的警报声，来通知其他的小伙伴。这种警报声包含了来袭者的体态特征以及行进速度等信息。而雪小枭也同样具备破译土拨鼠警报声的能力。来者是一只正在寻找食物的美洲獾。为了活命，雏鸟们急忙躲入洞穴后，并保持绝对安静，以免暴露行踪。美洲獾的嗅觉十分敏锐，但雏鸟们的气味几乎全部被牛粪掩盖。一番搜寻无果后，美洲獾最终只能无功而返。劫后余生的雏鸟们看似已经摆脱了危险，然而真正的生存考验其实才刚刚开始。响尾蛇极具危险性，虽然它的毒液能够杀死许多体型庞大的动物，但遇到雪小枭这种猛禽时，它也并不敢轻易招惹。出人意料的是，响尾蛇的一次偶然路过，却让雏鸟们意外学会了一项关键的保命技能。在草原上肆意横行的北美野牛，有时也会闯入雪小枭所居住的洞穴。由于野牛的身上时常会感到奇痒难耐，
因此它们特别喜欢用泥土浴来缓解身上的不适。雏鸟们十分紧张，这种重达1吨的庞然大物随时都会有将洞穴压塌的风险。当然，要赶走野牛也并非难事。雏鸟们竟开始模仿起响尾蛇的声音。野牛天生就对蛇类深有恐惧，它可不想在蛇洞上面来享受泥土浴。而雏鸟们也凭借着强大的模仿能力，成功驱赶了草原上最大的动物。雏鸟们在面对生存挑战时，每一次都展现出了非凡的智慧和勇气。有些看似无法解决的问题，只要勇于面对，积极寻求破解之道，就必定能找到属于自己的新出路。